社团法人花莲基督教女青年会17号在雅士都饭店举办了第21届第一次会员大会，县长徐正卫及县员徐子芳出席致意，也祝福女青年会蓬勃发展。县长感谢姐妹们能够和县府携手打拼，带动地方的整体发展，让花莲成为幸福城市。社团法人花莲基督教女青年会17号在雅士都饭店举办第21届第一次会员大会。县长徐正卫表示，妇女力量的展现是现代国家的表彰之一。一个国家的妇女在政治、经济、社会等各方面表现得越来越好，国家则是越来越进步。台湾是妇女的团体，在国家发展当中从来没有缺席过，卓越的表现大家是有目共睹。就像我们看到除夕乡有很多的服务的 C 据点的时候，文件站进来的时候，相信你就可以看到他们的织布以及他们的这个肢体动作以及他们的这个文化之美。那卓溪富里又是我们稻米之乡，所以又可以看到很多很多有关于农事农务结合到他们生活以及他们整个产业里面。所以每一次我们在跟我们的照服员还有我们每一个工作站的这个带领人在开工作汇报的时候，我们每一个那个工作站的站长主任他们都非常非常的认真，因为他们要让融入整个地方的产业，融入他们长者的生活，这都是一个人生很重要的学习。我相信有一天卓溪的工作站的站长到新城来当站长的时候，他学习到又是新城不同的人事物还有地域的知识文化，这就是人生不断不断的在经历，然后不断的在欣赏，不断的在学习，会让我们人生会觉得哇，充满了希望，充满了喜乐。第二十届理事长张淑玲感谢县长徐正卫对协会的支持以及鼓励，他表示花莲基督教女青年会以屹立为花莲40个年头，妇女姐妹们贡献真诚以及热情，对志工以及各项服务活动力争尽善尽美。过去一年之内，女青年会推动包括三节关怀送暖、照顾关怀、西据点服务、各项财办以及读书会等等，让会务运作顺畅。接着，中央广播报道。